人类为什么必须是一夫一妻制？那么一夫多妻为啥不行？我们先说答案啊，一夫一制所建立起来的稳固的家庭关系，有利于人类社会的发展，有利于人类对后代的培养。但更为重要的是，一夫一妻制可以保护像我们这样的弱势群体啊。简单说就是，我们作为男性啊，你不要期盼着有一天这个一夫多妻制。如果真是这样的话，很多人是娶不到老婆的。好，那下面我们就详细的说一下这个问题。人类作为哺乳动物啊，确实很特殊，因为纵观地球上现存的所有的哺乳动物，它们绝大部分都在这个一夫一妻的道路上都沦陷了。比如说我们常见的狮子、老虎、猎狗、野猪等等这些野生动物，还有家养的猪、牛、羊、猫啊等等，它们都不是一夫一妻制。就连我们人类的近亲黑猩猩啊，它们也不是，只有少数的哺乳动物啊，大约3%啊有一夫一妻制的行为，而且它们的一夫一妻也只是露水夫妻。今天在一起啊，明天可能就换人了，或者好一点的，这个繁殖期内在一起，那么下个繁殖期就可能就换人了。所以说，我们哺乳动物啊，就算是一夫一妻制啊，但这并不是绝对的。在野外啊，唯一做的比较好的就是狼了，它们厮守的时间比较长，但同样的，它们的关系并不是一直那么牢靠。那么在其他的动物中，比如鸟类啊，它们的关系要比哺乳动物要牢靠很多啊。其中最典型的代表就是天鹅。那生物学家认为，鸟类之所以能够坚持一夫一妻制的原因是，它们有共同的利益诉求，那就是共同抚养后代。我们知道鸟类是卵生动物啊，在产卵以后需要筑巢，并且将卵孵化，然后养育幼崽。这些工作一个人是完成不了的，那么最后可能就会导致幼崽死亡的。所以雄性也会认识到这一点，所以它必须留下来照顾雌性和幼崽，这是它们共同的一个利益基础。所以它俩才能厮守在一起。那为什么哺乳动物就很难坚持一夫一妻制啊？首先，一夫一妻制这样的策略啊，并不是自然的，也不是最好的。它需要，刚才我们说了，它需要有某种需求、某种利益去保障，然后迫使雄性留下来。其实雄性它不愿意留下来，是因为如果它不留下来的话啊，否则自己的利益就会受损的。绝大部分的哺乳动物雌雄之间啊是没有共同的利益诉求的，所以无法保证它们一直在一起。比如雄性啊，并不需要去照顾雌性，也不需要去等待雌性生育，更不需要去照看幼崽，因为这些事情啊，雌性一个人是完全可以办到的。它们受孕以后可以正常的捕食，可以自己生下幼崽，幼崽在出生以后啊，很快就会独立生活，死亡的风险其实并不高啊，相对于鸟类来说啊，其实并不高。所以雄性就会在繁殖期内继续的寻找其他的雌性，以保证自己传递更多的后代。因此，在自然界绝大部分的动物啊，都不会是一夫一妻制，因为这样的方式会影响后代的数量的，以及后代基因的丰富性，除非有特殊的要求啊，才会坚持一夫一妻的策略。那么我们人类呢？生物学家认为人类天生并不是一夫一妻制的啊，毕竟我们的祖先跟黑猩猩一样，他们都是一夫多妻，后代出生以后并不认识自己的父亲，而且雌性也不需要对雄性忠诚，因为雄性不需要去照顾雌性，也不需要去照顾幼崽啊。那这里我强调一下，这里我说的一夫多妻和封建社会的一夫多妻是不一样的。因为封建时期的一夫多妻，父亲在家庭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孩子还有母亲啊，对父亲的有绝对的尊敬和忠诚。其实封建社会这个时代啊，人类已经进入了一夫一妻制的社会，一夫多妻只是社会中的一个特例。那么问题是，人类为什么会从一夫多妻啊转变到一夫一妻制啊？是什么时候转变的？那么以上这两个问题啊，科学并没有绝对的定论，但也提出了一些可能的假设。关于一夫一妻制起源的可信理论非常的多，所以现在还无法达成共识。那么首先第一点就是，父亲为了保证自己的财产啊，有人继承。我们知道在人类社会中经历过母系社会，这个时候的婚配制度是群婚，也就是在孩子的心里啊，完全没有父亲这个概念，他们并不知道自己的父亲是谁啊，母亲也不知道孩子的父亲是谁，所以这样的社会啊，以母为尊。由于当时生产力低下，男性依靠狩猎为生，女性依靠采摘为生，所以说男性在社会中的地位贡献并不会高于女性，也没有这个剩余的生产资料。但是随着生产力的发展，由于男性的体力要好于女性啊，逐渐的在农耕社会当中就体现出了非常重要的关键性的作用啊，并且有了剩余的生产资料，有了财产，社会的重心就开始偏向了男性，这为父系社会的开始就奠定了基础啊。男性他为了保证自己的剩余财富啊有人继承，所以就需要女性对自己绝对的忠诚，以保证自己的后代继承了自己的遗产啊。所以从这个时候开始，真正的一夫一妻制才得以形成，这也就代表了父系社会的开始。除了这个原因以外，人类出现一夫一妻制还有其他的因素啊，比如保护幼崽。那发表在美国国家科学院院刊的一篇研究就称，人类雄性啊愿意留在雌性身边的原因是，他们为了保护自己的幼崽不被其他的雄性伤害。这些理论的想法是这样的，
假如雌性处在哺乳期，它不会再与其他的雄性繁殖后代。如果这个时候幼崽死亡的话，就可以再次繁殖了。因此，这项研究就认为，早期的人类为了繁殖可能会有这样的残忍的行为所以雄性就会留在雌性的身边来保护自己的后代这个健康的出生然后成长。还有，雄性留在雌性的身边是为了照顾雌性，照看幼崽。那么这一点就跟鸟类是相似的人类在进化的过程中失去了发情期，虽然可以随时的繁殖后代，但是人类雄性并不清楚自己有没有成功的遗传后代，所以他们愿意等待自己的后代出生。其次是人类在进化的过程中为了直立行走，为了大脑的发育，就导致了人类成为了自然界中唯一一只难产的哺乳动物，所以雄性需要留下来照顾雌性。那么最后就是人类的幼崽在出生以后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睡觉，没有行动能力，需要长时间的照顾。如果这个时候只留雌性一人的话，那么幼崽是很难存活的，所以雄性它需要留下来照顾幼崽等它长大。那么最后一点就是人类可能发展出了承诺关系这可能是人类有别于其他动物最显著的特点。毕竟我们是智慧生物，我们有意识，我们有思想，我们可以交流，可以就一件事达成共识，甚至发展出稳定的一个承诺的关系。因此雄性一想与其在外面再次寻找其他的雌性繁殖后代，不如和一个雌性厮守，保持忠诚，同样可以获得稳定的繁殖的机会。雌性也很乐意接受这样的承诺，毕竟有雄性在身边厮守，自己也会安全很多，生活也会轻松很多。因此人类的雄性和雌性就达成了这种承诺关系，这也是他们之间的一个共同的利益的需求那么以上所有的因素都有可能，但是并没有就一个因素达成共识，所以科学目前对这个问题都只是猜测那么人类是何时确定这个一夫一妻制的这个问题更难回答，只能说一夫一妻制出现不过几千年的时间。在很长的一段时间里群婚一夫多妻还有一夫一妻在社会中是混合进行的，无从说起一个确定的时间点。我们现在的社会更是强调一夫一妻制，因为这样的婚配制度可以让人类建立一个和谐美满的家庭，这样完美的一个小家也可以促进社会的发展和人类文明的进步。同时一夫一妻也保证了每个人基本上都可以娶到老婆，对吧？毕竟每个雄性你再厉害也只能娶一个老婆，对吧？好，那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我是理论科学一粒心怀宇宙的陈安，我们下个视频见，拜拜。